目标，瓦隆普陀的相片高挂在寺庙上，造福人民。这些是我最早期做的佛牌。目前还存有一些。这些牌都收藏在隆普陀的大堂里。在寺庙附近，我掘出了不少宗教艺术品，相信是隆普陀遗留下来的。我把它们做成这种砖块。我把储藏室里的东西，如损坏了的佛祖像、陶瓷等，重新做了一套21个。这套新的有9个，但用同样的方法把神圣的艺术品来做，甚至有些隆普陀在里头。那是少为人知祈求隆普陀保佑的方法。认识他的人就是来自南部，或者那些经常出门做生意的人。曼谷的人就从来没有听过这位400年前的和尚。可是1955年开始，隆普陀佛像就能替人脱灾解难、保平安的消息呢，传遍了各地。根据交通意外部门说，没有见过身上挂带着隆普陀佛牌的意外死者。这是因为带了隆普陀佛牌的人不会死于意外，最多呢是受伤罢了。这是1996年系列的法顿女婿给萨的佛牌。安奉隆普陀在寺庙里十分重要，最使人联想起隆普陀的寺庙是昌海寺，接下来是帕克寺、白沙寺和班隆寺，很多南部寺庙都有隆普陀的像，曼谷的帕萨寺也有。全部寺庙里的塑像都是根据第一个佛牌来做的。现在曼谷的寺庙都有做这佛牌。我今天要说的是，不管这些佛牌是最老的或者最新的或者是否金属做的都不重要。我常跟人说，一个神圣的物体，无论谁做的，或者来自哪一间寺庙，都没有关系，它一样的保佑你，因为它是一个永垂不朽的圣身。它的躯壳是死，但是它的名字永远都是活着。它是唯一成为菩萨的和尚，信仰他，你将无灾无难，平平安安。
ะโมโพธิสัตโตอาคันติมายะอิติภควา